除了要观察企业财报之外，当然现在资金跑得很快，市场资金到底怎么跑的呢？我们带你看到今天的权证市场似乎透露出一点点不寻常的味道哦。来看到今天权证交易当认购第一名的就是台积电，而且台积电其他相关认购标的呢量呢也同步见到放大。但是如果真的看好台积电的话，照理说对于大盘也是相当有信心的，但是为什么在认售的部分呢都是大量在抛售台股指呢？我们现在看到今天看到认购权证的量大股当中呢，很明显看到这几个当中全部都是在认购台积电的，是不是在看好台积电短线上修正过后还是有一个反弹的契机可以期待呢？但是针对于台北股市的看法是不是还是相对保守而已呢？因为很明显可以看到认售权证量大的方面呢全部都是在卖台股指的部分。为什么买台积电卖台股的情况之下，是不是只是看到投资人只是想要借机进场抢短线而已呢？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疑虑呢？其实看到大家也是在疑虑说外资是不是资金已经开始有点偷偷在绕跑了。很明显观察一下近期的数据，其中看到了台积电今天更是大卖，外资今天更是大卖台股207.5亿元。但是统计到今年的1月到4月份，截至到今天为止哦，一月份外资是有大买，没错，买超了757.4亿美元。但是从2月份开始，接连几个月都大幅度的调节，2月卖超了993亿元，另外3月份的部分也卖超了449亿元。4月份截至到今天为止，4月20号为止，外资就大卖了483.49亿元。所以代表着现在大家光看外资现货卖的这么重，就开始忧心了，外资是不是得要绕跑了呢？偷偷开始撤出台湾。当没有很多记者就跑去问金管会主委顾立雄，不过主委就回应了，今年到4月中为止，其外资净汇入的金额还有20多亿。而且我们也帮大家来统计一下期货市场还有选择权的多空部位，显示说外资虽然在卖现货，但是在押宝台股后市还是有一些反弹行情可以期待吗？因为看到了在期货市场方面呢，昨天的多单还高达了5万口以上，虽然今天因为台股重挫，外资也调节多单高达1.9万口，不过维持净多单的水位还是有在3万口以上的水准。另外在于选择权市场方面呢，也看到了买买权的部分有达到13万口以上，领先了买卖权的11万口，是不是代表着目前市场上也没有在过度担心呢？当然目前为止还是要持续来留意一下，在外资会频频卖超台股，而且台股近期的表现呢确实也比日本还有南韩来还要来的差，会不会就是因为担心两岸的冲突升温呢？因为看到这两天呢，中国频频派出军舰还有军机绕岛巡航台湾，甚至还发布英文版跟闽南语版的宣导片，强调了绕岛巡航能力呢。另外同时大陆国台办也警告了，不要低估中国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的完整决心。嘴拜滇西西台，剑顺东海，剑顺南海，剑行，这就是被称为剑行的轰六 K 轰炸机。中共空军发布闽南语版的宣传片，明显是针对台湾岛内，大大展现军威。化妆剑行轰六 K。红白部队建立比京，除了闽南语版还有给美国人看的英文版，中共空军大秀肌肉，这两天出动多型多架战机绕岛巡航，还呛瞎说未来这将是常态，以后我们还要常去多去，常飞多飞，飞出我们的铁血胆气，飞出我们的打仗本领。选在蔡英文总统出访期间，又是实弹射击演习，又是军机绕岛，文攻加上武吓，两岸紧张情势升温。国台办表示，任何人、任何势力不要低估我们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定决心和坚强能力。台海局势紧绷，美国国务院重申，美国反对两岸任何一方采取行动改变现状，并呼吁双方进行建设性对话。刘永伟编译。